15年，客户要找你做刺绣坎肩，可以啊。我现在主要做的是锡箔组的传统服饰。这是我们店里面最近推出来的长包，你可以试一下。我可以推荐给你们，然后你们可以试一下。这个图案叫瑞兽，锡箔又说的话就是图腾，是给男孩子马甲上绣的一个相亲图案。我也不是一直做这件事情，本来呢从八乡来到县城没想上班，结果乡里组织一些家庭妇女到县上学习刺绣。看到我师傅做的衣服太好看了，太喜欢了，就跑过来拜师了，在这里做衣服。这边也平，两边平，平的，后面和前面都是平的出来了。可如果想把传统服饰做好的话，就必须足够了解我们自己的文化。我也喜欢这个。我们看一下墙上挂的浮雕呢，就是锡箔族的图腾鲜卑瑞兽，也叫锡箔神兽。它的形象呢，来自于锡箔族民间的古老。通过裁缝这份工作，我不但学了手艺，而且也有了不菲的收入，还能帮助老公承担了一部分开支。我在最近干那个刺绣的呢，这样子，好，谢谢啊，您别，谢谢。平时忙完以后让我们喝，让孩子我们都喝。喜欢吗？可以，他泡的茶还可以呢，他也没。生活随着工作的收入，一点一点的变得更好了。我现在就想着把日子越过越好，然后再把我的衣服也做好做精，锡箔族的文化通过这些漂亮的衣服带给大家，让更多对我们衣服感兴趣的人，进而对锡箔族的文化感兴趣，这样我就满足了。